你知道吗？洗衣机原来也可以随拿随走。没错，就是它啦！开启触手可及的缤纷生活。使用时只需要把机器拉伸，瞬间变大。立体旋钮方便操作，到点即停。防手拖波轮，强劲水流冲击，去除污渍的同时防止衣物缠绕。低音运行，不打扰休息，居家、出差、宿舍都可以用它。容量更大，动力更强，可以洗内衣、袜子、孩子的衣物、成人衬衫等，避免交叉感染。可加配沥水篮，给衣物脱水。便捷排水口，搭配收线盘的设计，方便和整洁并存。我们不一样，真的不一样哦！实用、亮眼又方便。